泻白加上酒，疼痛不再有，比救心丸都管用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很多人呢被胸闷、胸痛、痰多、气短、冠心病、心绞痛折磨得苦不堪言。今天的视频呢，告诉大家一个传承了1000年的经典名方，大家先点个小红心，防止以后呢需要的时候你找不到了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也希望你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一起受益。这个方子就是花楼泻白半夏汤，专门是治疗痰阻、气滞、胸阳闭阻引起来的冠心病、心绞痛，表现出来的胸闷疼痛这样的症状。具体是怎么弄呢？我们取瓜蒌15克，泻白呢15到20克，根据胸痛的程度再加量。半夏用9克，以上这3个药呢，把它煎煮了，喝的时候用白酒50毫升送服。要注意啊，这个白酒是汉代时候的酒，和我们现在的白酒还不完全一样，所以推荐呢，这个白酒选用清酒、粮食酒，对我们活血化瘀啊有好处。在这里我要提醒大家，中医说呢要辨证论治，但每个人的具体情况又不一样，大家不能一味的去照搬原方，需要根据你的具体情况呢进行辨证、配伍、加减用药，这样才能更好的去发挥药物的治疗作用。血压高的人少吃这2种菜，不然你的降压药就白吃了。血压高的朋友啊，注意了，如果你有眩晕、耳鸣、头痛、急躁易怒这些症状，这个视频呢你一定要认真听完，肯定会对你有帮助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，大家可以先点亮小红心，接着听我往下说，防止划走以后你就找不到了。第一种啊，就是辣椒。吃完辣椒以后，人的血液循环会迅速的加快，这种忽快忽慢的血液循环，这种变化太快了，身体适应不了，就会导致血压的忽高忽低，难以控制。第二呢，就是咸菜。咸菜是属于腌制类的食物，含有大量的盐，而高血压的患者呢，是应该限制盐分的摄入的。另外呀，有人说韭菜高血压的患者不能吃，其实我认为啊，韭菜呢，它可以补肾温阳。如果血压高的体质啊，是属于阳虚的患者的话，那吃韭菜反而可以促进他身体里边的血液循环。我认为少量的吃呢，还是可以的。你记住了吗？血管堵塞不用再到处问了，今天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啊，如果有哪位朋友有血管堵塞、血管狭窄、颈动脉的斑块、动脉的粥样硬化、三高这些血管疾病的问题，不要再四处求医问药了。从今天开始呢，我就是你的医生朋友，免费点一个小红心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有什么问题呢，你都可以随时的问我，我会利用业余的时间为大家答疑解惑。血管天然的清洁工，专门清理血管的淤积，你肯定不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如果你心脏装了支架，或者是得了脑梗之后啊，不想落下这些瘫痪残疾的毛病，就一定要及时的清理血管的淤堵。接下来呢，我把这个既简单方便又实用的方法来告诉大家，记得点赞收藏。下面呢，就说一个真实的案例。在去年冬天的时候，有一个脑梗的患者前来复诊。这个患者呢，自从得了脑梗之后啊，肢体活动就能力下降了，手脚呢没有劲儿，走路呢一瘸一拐的，平时呢需要家里人的照顾。当时啊，给他开了一个通梗汤，里面呢用了这么几味药：九香虫、五灵脂、盐胡索、香附、丹参、三七木香，这些呢都是活血行气的药材，主要呢就是为了打通脑血管的这些淤堵，改善血液循环。患者呢喝了2个多月，明显的感觉到身体恢复了，走路呢也利索多了，生活的自理能力也提高了。中医呢对于脑梗的调理啊，通常是用纯天然的这些药材配制成方剂，虽然需要一定的时间，但基本上在调理2到3个月以后啊，会能得到一个良好的效果。这个方还有一点要记住，你要能够忍受它的味道。要想治好病啊，有些苦啊，还有味道，尤其是活血化瘀的药，它的那种味道很刺鼻的。但是要想得到很好的效果，还是要忍受这种刺鼻的一些苦味药。朋友们呢，如果也有相似的问题，都可以发给我，有空的时候我会帮大家去分析解答。
预防脑梗2个动作就够了，随时随地都可以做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脑梗的患者呢，做下面我教你的这2个动作，可以有效的预防脑梗再复发。在看之前呢，一定把这条视频收藏起来，到时候你别找不到了。首先第一个动作呢，就是勾脚尖儿。在我们平时的生活中，只要你是坐着或者躺着的时候，都可以把腿抬起来，用你的脚尖使劲的往回勾，而你的脚后跟用力的往出蹬，稍微的用点力啊，而且坚持10几秒的时间不放下来，这样去努力的做上18个，然后再换脚做另一个，这样的做上几组，每天休息一会儿再做。这个动作有效的去畅通你腿的这些足三阳、足三阴的让经脉畅。预防脑梗的第2个动作啊，就是要我们的所有的手指，它是通着我们大脑的，就手的灵活就可以有效的通脑的中枢。所以我们怎么把这个手指练得灵活呢？教大家一个方法，你把手去撑在这个桌面上，撑住了以后呢，你把你的每一个手指这样掰开了敲击这个桌面，2个手的手指呢交替做，多做几组，坚持上1星期以后啊，你的效果就会很明显了。练完了这2个动作以后呢，整个人都会觉得非常的轻松。它可以预防脑梗的复发，作为辅助的手段，但它并不代替治疗啊。如果你也有脑梗后遗症的困扰，担心再次复发，可以把你的具体情况发给我，我来帮你辩证分析。2023年颈动脉斑块带来的苦日子终于熬到头了。如果哪位朋友有颈动脉斑块、血管狭窄、头晕、胸闷、头痛、冠心病、动脉粥样硬化这些问题，你现在开始苦日子终于就要熬到头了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点亮一个小红心，把你的问题发给我，我看到了以后就会告诉你一个合适的方案。高血压别再只吃降压药，一味中药煮水喝也能帮你血压平稳的下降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如果得了高血压呀，别只知道吃降压药，有一个高血压的救星，抓一把把它放在水里，天天的喝，就能让你的血压平稳的下降。那这个救星是什么呢？什么样的人适合用呢？今天仔细的给大家讲一讲，希望屏幕前的朋友可以点赞收藏起来，防止以后想看的时候找不到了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啊？这个决明子，它的药性是偏苦寒的，属于是清热药，清肝热的，能够呢润肠通便。中医认为啊，高血压是大多数肝阳上亢，所以我们用这个决明子呢，快速的清除肝中的淤热，能够平肝阳，从而起到了降血压的作用。不过呢，一定要提醒大家，脾胃虚寒怕凉的朋友千万不要乱用决明子，而且呢，像低血压的患者也不宜大量的去服用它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变糖的，总是一天好几次变不成形，也不要服用决明子。总之，大家如果想用它来降血压的话，最好在专业的医生指导下进行。如果你也有高血压的困扰，可以把你的症状给我说一说，我来为你辩证分析一下。高血压头晕的小常识，你真的知道吗？高血压呀，头晕都应该懂得这些基本的常识。低压低，高压高是血管的淤积；低压低，高压也低是气血不足，该补气血了。如果低压高，高压也高，那是血液的粘稠。低压如果高，高压低的情况是血管狭窄了。我是赵宇浩教授，你还有什么高血压的问题都可以来问我。鸡蛋加上2物，安睡1整晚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大家可能不知道啊，我们经常吃的这个鸡蛋可以用来辅助改善睡眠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小的妙招分享给大家，也希望大家转发出去，帮助到更多失眠的朋友。这个方法呢，就是很简单啊，平时我们在家也可以做得到。将鸡蛋、枸杞、黄精一起煮10分钟以后呢，去掉鸡蛋壳，然后再煮10分钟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枸杞具有着补肝肾、滋阴补血的作用，有缓解神经衰弱的功效，而黄精是滋阴清热、益气养血、滋补肝肾的作用，两者搭配在一起，改善了失眠，
用这个方法呢，我的一个患者调理了一段时间以后，睡眠质量有明显的好转，从之前夜里边只能睡2到3小时，到现在呢可以入睡6、7个小时了。如果屏幕前的你也正好想试试这个方法，但是记住啊，枸杞和黄精都是滋阴的，适合阴虚的人使用。如果你不知道是不是适合的话，都可以告诉我你的具体情况，我来帮你辩证分析。中医是可以调理血管斑块的，我再强调一遍，血管斑块是可防可治的。很多人呢认为血管里有了斑块就会越长越大，没什么好办法了。他瞪着惊讶眼睛问我，这斑块还能变没吗？今天呢告诉你，要想治好斑块，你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啊！大家点一个小红心，认真的看完这个视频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在临床工作40多年，对于心脑血管疾病的治疗呢有着丰富的经验，比如说高血脂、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动脉斑块、心梗、脑梗、冠心病，这些帮助了很多人恢复健康，摆脱了疾病的痛苦。坚持用药，适当的锻炼，合理的饮食，规律的作息时间，你就完全可以战胜你的斑块。如果你想改善自己的斑块的话，点我的头像告诉我你的问题，我把适合你的方案告诉你。丹参这样搭配，击退血管堵塞，半点都不含糊啊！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经常会有粉丝问我说，全身多处血管狭窄堵塞很多年了，用过很多的药，钱也花了不少，但一点效果都没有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视频前的你是不是也有这样长期的出现肢体的麻木、胸闷、胸痛、心悸、气短这样的症状？如果有的话，很可能是血管堵塞了。借助这条视频呢，我送给血管堵塞的朋友们这样几句话：疏通血管其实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难。在临床工作40多年，血管堵塞的患者被检查出来的时候非常的紧张焦虑，这个我是知道的。如果你的血管也堵了70%以上了，先不要慌。在这儿呢，我给你分享一个很有效的小方法，用丹参、川芎、葛根这3味中草药。丹参呢是活血化瘀，有清心安神的作用；川芎呢是血中的气药，它可以有行气活血的作用。气行则血行，它帮助着丹参活血通脉。葛根呢是入阳明经的，所以葛根主要是松解肌肉的。比如说颈椎的肌肉，它被松解了以后，那不仅仅是缓解了你的颈椎病，气血呢也可以上通脑络，下通心脉。所以这3个药合用了以后啊，就可以共同起到活血通脉、疏通身体长期瘀滞所导成的淤堵，疏通血管。如果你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，都可以发给我，不忙的时候呢，我会帮大家做解答。丹参这样配，通血管不费力，建议保存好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很多朋友发消息问我啊，说全身多处的血管狭窄了，又堵塞了，该怎么办呢？长期的肢体的麻木、胸闷、胸痛、心慌、气短、头晕脑胀、脑供血不足，又该怎么办？有血管堵塞的朋友们啊，听好，疏通血管其实呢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难。如果你也有血管的狭窄或者有斑块，并且伴有着这些不舒服的症状，先不要慌，给大家分享一个有效的方子。我们用丹参活血化瘀，清心安神；川芎是血中的气药，行气活血，气行则血行，它可以对身体的淤血状况有很好的改善。葛根呢，对肌肉的痉挛有很好的缓解作用，把肌肉的痉挛松解了，也就是我们的血管壁的这个弹性啊，如果硬化了，它能软化血管的作用。那这3个药配合起来呢，可以疏通身体里长期淤堵而形成的这样的狭窄啊、斑块啊，可以帮助你疏通血管。具体怎么用呢？丹参20到30克，葛根10到30克，川芎6克到10克，煮水喝，这是1天的量。1天呢喝上2、3次，或者更多一点，当水喝。坚持喝一段时间以后，就会对以上的这些症状呢有所缓解和改善。大家如果也想用这个方子去调理的话，一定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去用药，你也不可以自己胡乱的用药，以免发生危险啊。吃得饱走得早是真的吗？
你看过去是在吃不饱的年代里边，我们真的像血糖高啊、三高啊这些病真的没有啊，所以它饿着一点呢，对身体的这种病症来说是一个好处。在国外呢，有一个科学的实验。其实动物的实验，我个人其实比较反感的哈，用人家200个猴子分成2组，一组呢控制饮食，一种不控制饮食，而不控制这个饮食的就随便你吃，结果全都早衰，寿命不长。而这个让你控制饮食了，养成一个良好的这个控食习惯，却能很好的长寿。相一对比就知道了，那吃的特别饱的这样的这个猴子，那它的寿命就不长。那从这个实验里也反映出来，人呢一定要有自律能力，对饮食上也有自控。有句老百姓的话说，叫吃的3分饱，饿着让你的肠胃功能有所休息，你才能够更好的去代谢，不能够吃的太饱了，让你太撑了，也因此出现了这些很多的慢病。所以我们说劝大家一定要在饮食上有所挑选，量上有所控制，这样对心血管的保护才起到一个很好的作用。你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带给你更多的健康知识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如果哪位朋友呢，你是有冠心病、心肌缺血、心功能不全、心律失常、高血压、脑梗、血管狭窄，出现有头晕、头痛等等这些问题，不用担心啊，我来帮助你。你可以点亮小红心，把你的情况发给我，我会用40多年的临床经验给你开一个最适合你的处方，这里边包括你的用药，包括你的运动处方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大家可以点击我的头像进来，发送你的问题和报告，我会根据你的情况给你一个专业满意的回答，帮助你解决相关疾病的困扰。好消息终于来了，对抗脑梗有办法。先别划走，如果你有手脚发麻、言语不清、肢体的偏瘫这些症状，刷到这条视频，这些问题就不用再担心了，我可以帮助到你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从事中医临床工作40多年，对于脑梗后遗症、血管狭窄、心梗这些心脑血管问题有着丰富的临床经验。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问题，又得不到好的治疗方案的话，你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治疗2个字，我看到以后会给你一个专业的解答。脑梗偏瘫的朋友，这个消息一定要听一听。今天跟脑梗的朋友说一个好消息，出现脑梗、脑出血、偏瘫、四肢麻木、头晕、头痛、失眠这些问题一直没有得到正规有效的治疗，可以在这个平台和我进行互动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从事中医临床工作40余年，在治疗脑梗脑出血、偏瘫、四肢麻木、头晕、头痛、失眠这方面呢，积累了很多丰富的经验。如果你和你的家人有这些问题的话，点个小红心，然后点我头像进来告诉我，我看到以后呢，会给大家一个专业的解答。山楂的绝佳搭配，每天喝1杯，血管更通畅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山楂呢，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一种药食同源的食物，酸酸甜甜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山楂的营养价值呢也是很高的，能够健脾开胃，缓解消化不良这些症状，还有抗衰老、防癌、降低血脂这些功效。平时呢可以吃新鲜的山楂，也可以呢将山楂晾成干以后泡水喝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几样食材，都是搭配山楂的好帮手，每天来1杯，可以帮助我们疏通血管。第一呢，就是山楂加上红枣，可以补气养血、健脾益气，能够使脂肪物质的代谢得到提高。第二呢，山楂加上丹参，丹参呢能够补血养血的，而且还可以活血化瘀。中医上说一味丹参饮，共同4、5汤，也就是说丹参的用药呢，既可以化瘀，又可以帮助我们心血再生这样的作用。这2个东西放在一起泡水能够维护我们血管的健康。第三呢，山楂加上枸杞，枸杞泡水的时候对身体的好处特别的多，能够帮助我们除去血管中的垃圾，为身体的健康呢保驾护航。你都记住了吗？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